比较二分之一和三分之二的大小。二分之一和三分之二分母不相同，所以我必须进行通分。可是二好像又没有办法直接乘以一个整数，很顺利的扩分成分母是三的分数。没关系，我们一样先画图。一个正方形，我平分成两等份，其中的一等份我着上颜色，着色的这部分就是二分之一。一样大的正方形，我平分成三等份，其中的两等份着上颜色，就叫三分之二。那我把二分之一这一块拉过来比较一下，我们可以明显的发现到三分之二紫色的这个部分还多了一节，所以三分之二比二分之一大。那我再来看看，如果我现在把这个正方形切成六等份，一二三四五六，那么绿色也就是原来二分之一这个部分，它是不是占六等份里面的三等份？所以我可以把它写成六分之三。而原来的三分之二，也就是紫色的部分，现在看起来是占六等份里面的四等份，六分之四。那如果说我以分母相同，六分之三跟六分之四来比较，我们就可以很明确的看得出来，六分之四比六分之三来的大。那我怎么把二分之一变成六分之三？我是不是经由扩分，把二分之一变成六分之三，分母分子同时乘以三，而三分之二变成六分之四，一样分母分子同时乘以二。我把二分之一跟三分之二做扩分，达到通分的效果，让他们分母变得相同。那我也可以比较出三分之二就比二分之一来得大。因此，我们刚刚在讲解通分的时候，讲了通分的两个特点。第一个就是将不同分母的分数化成相同分母的分数，而画出来的这个相同的分母称为公分母。所以，刚刚这一题，二分之一我化成六分之三，三分之二我化成六分之四，它们的分母变相同，通分成功，而这个六就是它们的公分母。那我是不是把分母二乘以三才会变成分母六？所以说，我的公分母是不是把第一个分数的分母乘以一个整数？那各位同学，分母乘以一个整数会变成公分母。依照我们从前所学的因数跟倍数的概念，分母乘以一个整数变公分母。那公分母是不是就会是第一个分数它分母的倍数？我把分母二乘以三变成六，六是不是二的倍数？的确是。同样的第二题，三分之二，我把分母三乘以整数二，是不是会变成六？因此，分母二第二个分数的分母乘以另外一个整数，也等于公分母。那我是不是也可以说，公分母它就是分母二的倍数？
那由这两句话，公分母既是分母一的倍数，也是分母二的倍数。那公分母是不是就是分母一跟分母二它的公倍数？